开学日一早7:30，北投国小家长带孩子上学。今年小一总共173人入学，来到新环境，从眼神就看出紧张不安。又勇敢的孩子说：“没什么，就是换个地方上课。”我觉得真的好开心。来新学校会不会紧张？不会啊。你今天有很想来上学吗？不想。反而比那个安亲班还紧张。新生入第一天吗？大家很期待啊，因为他有上幼稚园，其实环境应该都还可以。在校门口拍照整队完，一起进教室，大约半小时，老师教的指令通通记得。Attention！ 小一新生家长可以陪同入班，校长也说有爸妈陪，孩子比较能进入状况。现在大概新生数都稍微有一点下降，对，都有减班的趋势。那没有办法，现在都是那个出生率比较低的年代。确实，北投国小还算大校，今年全台有多所小学完全招不到小一新生，像是高雄百年老校新威国小首度没有新人。今年的一年级是因为有一些家长的选择，所以我们没有招收到一年级的新生，然后我们现在全校29人。其他还有苗栗西湖国小瑞湖分校、侨文国小、泰安国中小、台东池上的万安国小振兴分校、澎湖县沙港国小等部分原乡偏乡地区有学生，但只有一名。不少家长也担心未来学校会被裁并，虽然不影响学习课程，但就是少了同侪互动。还有花莲秀林乡西堡国小受到0403地震影响，还无法回原校上课，这学期开学找到空中大学受封校区，全校将近60人通通搬到山下来。校长也很努力找到这个环境，其实跟西堡蛮接近的。另外在台中丰原福阳国小，台中市警局特别来送小熊警报，守护孩子上放学安全。而开学期也是病毒传染旺季，医师示警要注意肠病毒、新冠、流感、梅将军，以及接下来中秋节后可能有一波肠胃炎，这样都要特别留意。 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